大家都下载好了哦。好，那其实我上课呢，我希望我喜欢去做资料的整理。所以呢，我也稍微讲一下我的这个范例，这个范例放在什么地方？在这里，就是我的刚刚这个简报说，这个范例讲义在这里。在这里，好，这个时候呢，你可以贴上。然后今天我们的课程是8月23号，其实丰原医院好像是我第三场，就是我这一次就是他有帮我安排三场，好，就是请大家来桃园。丰原跟台南，对，然后丰原是第三场，可是因为疫情的关系变成第一场，好，这也是一个蛮巧妙的一个因缘安排，好，所以这特殊的缘分。然后这边有看到健保资料分析，这个8月23号这个健保资料分析范例下载，请点它。我希望今天我们先讲这样一个范例。好，同医院生产案件出院后14日内，非计划性再住院率，可以吗？你们刚刚是不是下载这个资料？不是，我刚刚下载不是这资料。好，没关系，反正概念差不多了。我下载的是这医院总额指标，那我看刚刚。这边下载的这个叫做非计划性哦，这个是同一家医院14天后又再去那家医院住院，好，这个是就不管你是哪一家医院了，好，就是假设你先住台大，14天之后住荣总，请问一下。你知不知道脑中风最多最多，你只能在这家医院住30天。好，那台大住完30天，可不可以去那个荣总再住30天？可以，可以。没办法，那不然怎么办？他一定要这样做，这样我好像变相在告诉大家说怎么办。那个。提供给你们参考了，好，那反正我们等一下就做这个非计划性住院案件出院后14天以内再住院率，反正这都是在讲那个医疗资源的一个成效分析。好，请问关于资料没问题哦，接下来我们就要。